床啊！大家好，我是今天的健康又快乐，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在这一个 Tekapo 这里呢，刚起床，就是刚这一个日出的这一个美景了，看到吗？早上醒来的时候呢，就已经看到了，就是这一个 campsite 这里呢，已经充满着房车了。然后呢，我觉得就是面向这一个湖呢，看到吗？大家看到这一个湖，吃早餐呢，简直是人生一大享受啊！哎呀，忘记了我梳了头。好了，我们吃早餐，然后我们就出发了。看起来很美好的早餐，哇！你看极美的风景，但是其实现实中呢，大家都很冷。手要断掉。早餐已经变冷了。OK， 我们刚刚呢就是成功了，经过这一个 Mount John 的这一个 entrance 啦。现在呢 Mount John 是有收费呢，8块钱一辆车的。然后昨天是因为风大了，所以我们上不了来。然后今天呢天气稍微比较好一点，所以我们要争取啦，尽快去到这一个 Mount John。Mount John 这里呢就可以有这一个称为世界上最漂亮的这一个 cafe 了，还有就是可以看到整个 Lake Tekapo 的小镇了。好了，我们等一下见。Keep searching for your trace in the dark, losing myself in the endless memories of the end right from the start. You're an obsession in my head, I can't forget your eyes. Your kisses burn my skin, I feel so empty inside.冲啊！我那个车帽给下来。哇，真的，那一个风真的不是开玩笑，我跟你说，秋天的这一个风真的是很冰冷，你知道吗？而且呢，真的是女生的头发完全就是鬼遮脸那样。好啦，至少幸好我们不是这个时候来，可能都上不到Mount John。然后我们去下一个景点啦。Shit！ 我们现在发生一个突发状况。太疯了，这个都一直在摇。对啊，这一个东西，现在这一个东西掉下来了。Shit！ 我们不懂应该怎样可以解决，这样子可以吗？因为呢，现在我们在于这个位置呢，电话是没有线的，所以呢，刚刚我们截了一辆车，就是在蔡伟街还有之类，就是上去求救的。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现在真的是好像很恐怖的一个状态下。OK， 希望一切安好了。怎样？现在他叫我们要剪掉那块皮它。他讲今天没有 assistant， 我跟他讲这样子我们要自己切掉那个东西哈。他讲可以切掉，切了过后我们再去他下面send了一个 email， 他send了一个地址给我们，再去那间店放这个东西在那边咯。是啊，你看啊，现在我们连这一个都要买下来了。这是什么？打浪哦，这还好，这是 smoke detector 来。
OK， 我们现在呢回到来 Tekapo 这一边，然后 Breeze 呢就是叫我们在这一个车场这里呢先放下这些东西，然后看一下他能不能帮我们修一下吧。我们可怜的 Camper Van 上面已经不见了，上面不见了。现在我们有一个盖，不能能不能装回上去？是的，我们的这一个厕所盖已经是坏了，所以他现在是用那个胶纸帮我粘着，不是强力胶，胶纸。对。OK， 经历了就是一段风暴呢过后呢，就是没有人想到的这一种意外呢。其实呢，我们上山的时候呢，其实是风平浪静的，但是下山的时候呢，就是风非常的大。这样我们也不要不开心啦。有什么事情我们在旅程有时候是很难避免会有这样子的意外，但是人安全才是最重要的。然后其实我们本来是没有打算吃口汉的，我们昨晚煮了东西过后就是打算放弃了口汉，冥冥中。就是还是回来了这一边，所以呢还是吃了口汉。然后呢，其实为什么它那么出名呢？因为其实在纽西兰这里呢，你说好吃的日本餐，其实讲真一句不是很多。那我会不会觉得特别好吃呢？我是觉得 OK 不错吃，但是会不会到很特别呢？其实也还好。在这边呢，还蛮推荐大家可以吃那个 Bento。然后呢，其实这边最特别的就是你可以看到的，就是那个牧羊人的教堂，就在这个窗口，然后有一点雪山，所以非常的漂亮。可以看到这个 Tekapo 湖也是。好了，我不讲那么多了，我们吃午餐呢。OK 虽然呢就是知道猫口的天气不是那么好，但是呢，我们还是来了，因为其实想带肥猪猪看。那么大片的雪山呢？对，然后就顺便来一个经典的，就是在路上拍的这一个后面的就是雪山这个照片了。So 就是在这个地点了 ，check it out。OK， 我们现在抵达欧阿马路啦。给大家另外一个打油小贴士呢，就是呢，在大城镇打油其实会比小城镇打油来的便宜的。OK， 然后另外一个 tips 呢，大家来看看这一边呢，就是这一个 NPD 这一个油站呢，其实是它的油呢是稍微比较便宜，不是稍微，其实是便宜很多。而且呢，它是 self service 的，跟其他油站不一样的地方但是你必须呢不是给 cash， 而是给credit card， 或者是如果你是有纽西兰的 debit card 的话，就是用纽西兰的 debit card 啦。So 它的方法呢，就是你看到还有一个东西写着 Pay Here 的 ，OK， 然后呢你就放你的卡进去。OK， 它这边有写 Fuel and Receipt，So unfill。然后呢，我们的 pump 呢是9号。OK， 然后他会问你要打什么的。打 diesel， 你看现在 diesel 呢是1块4毛4，然后刚刚之前我们打的是1块6毛7的，对，所以其实是差蛮多的。OK， 然后呢，他就写 Thank you， 然后就可以开始打油了。OK， 我们来到了晚餐时间，飞猪猪，我们吃什么？披萨 Domino。是的，那这一个呢也是一个小贴士哦，就是呢在纽西兰其实吃东西也不便宜，但是呢 Domino 绝对是你非常明智的一个选择。当你如果要省钱的话，5块钱那个披萨有多大？等一下给你看。当然是的，其实呢，我们现在呢已经停在欧阿马路呢，最出名就是可以看到这一个蓝企鹅的地方，但是是不用付费的地方啊。不过现在太旱了，所以拍不到给大家。
问一下肥猪猪。肥猪猪刚刚有没有看到蓝企鹅啊？有2只，小小只的，是不是啊？对。在我的英明领导之下呢，就是带了那么多这一个纽西兰团的，以我的直觉就是找到了2只给肥猪猪看的。那在这里呢，当然要注重就是那个规矩啦，就是尽量不要去打扰到他们。OK， 他们2个回来了，所以我们今晚呢就是吃这一个披萨做晚餐了。所以 that's all for tonight 。你以为那一个影片就这样结束吗？发生什么事情？其实因为呢，我们的这一个 waste 就是那一个我们没有大便啦，是小便而已。然后呢，是需要就是做处理的。OK， 过来看就是呢 ，camper van 的那一种 waste 呢，并不能随便乱倒的哦，可以就是倒来这一边。So， 对，就是倒来这一边了。OK， 看到吗？OK， 首先呢，其实大家也不需要害怕，因为它已经是有这个 chemical 的 ，OK， 所以是不会有味道了。我们直接拔出来就可以了 ，OK。需要2个手套了，只给我1个手套。很轻的。OK， 上面这边有个东西清啊，清也是要2个手的啦。看到吗？上面呢，哇喂，不可以，这个盖呢，哇，很重，很重，真的很重。我没有带手。那个水流在我手上了，而且是中一边，这个手没有中这一个。大家也不需要害怕。OK， 快好了。转出去点。好，对，可以转出去了。我果然是倒尿达人啊，懂得可以看到吗？可以倒下去的 ，OK。很重哎，你们的尿。看到吗？看到蓝色吗？蓝色的水，里面是我们4个人的尿。这么恶心的东西，我们不需要知道。大家也不需要害怕。OK， 这是最困难的部分。好，就这样子啦，不是要剪开它啦。不用啊，要剪咩？不用啊，不用啊，它会自己收。Sure。OK。加水。OK。你快乐，所以我快乐。因为我们还没有倒那个 wastewater， 不是 OK， 我们现在做什么？现在 Part 2呢，它也是属于 wastewater， 但是是属于那一种厨余啊，那一些你们在洗手盘洗啊、碾啊那一些啦，就是这一个啦。为什么开啊？就是我来了哦，不是哦，OK。然后呢，它是在这边有一个喉的 ，OK。那个喉呢就这样子拿出来 ，OK。拿一个喉呢就这样子吧，就 OK 了。不要拉断。哎呦，有点东西出来了。然后一个东西然后呢，这边有一个东西拉的 ，OK。你看很难拍了，很暗的，手拉就可以了。听到吗？给一点你们看。这个就是你们洗脸啊、煮菜啊那些 wastewater 来的 ，OK。哇，你们都用了很多水效。真的 end 了，这个影片真的 end 了。OK，Good night。我要抽 C 在哪里？